哈哈，小小奥秘克隆。本来以为哥们儿杨康以后会萎靡不振一阵子，结果一把一个装备，一次晋级赛直接过。峡谷大师终于上了，季前赛上个大师好吧，下一季好打一点。第一把我们确实崩得有点厉害了，我这把终于也没打赢。卡特配凯隐，不得不说真是一坨大便，还最后挣扎一下，这波还蛮帅的，可惜还被这凯隐 K 了2个头。本来是一波超级帅的5杀，虽然最后没能翻盘，但这波打完也心满意足了，对吧？第二把很经典的对线阿卡丽加挖掘机的中野，这把直接选择做预言推背棒这套，打得还算蛮舒服的吧，不是特别顺，但是比较均势。可以看到这波我们鳄鱼已经带到他们家了，对面拼死一搏打大龙，但我们为了打断他们，我们技能交的有点急，对面开得很好，这波其实有点小危险，但是对面都回不去，被我们打断了。这波直接力挽狂澜，收对面 AD， 再收对面打野，奶妈一个好沉默，阻止对面吃魂回去。这把这个吃魂真的是肥到天际，根本打不动，8-0吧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太离谱了。还好这把最后靠带线带赢了。第3把对付卡萨丁，打卡萨丁玩来玩去，真的还是出神分好一点，不然他现在的伤害还是有点太高了。你出神分加智慧的默认的话，他打你就没那么痛，你就能保证能打赢他。这把不仅卡萨丁，剑魔也非常的肥。而我们这边呢，就只有我比较肥，我们并没有那么顺。5超装备呢会稍微比较缺 AP 伤害，我们这边全是 AD 嘛，毕竟，所以选择第2件直接出智慧默认来帮队伍补点 AD 伤害。这把最后也是成功拿下了。可以看到神分这版本还是可以出的，特别是神分智慧默认中期的战斗能力还是非常强的。可以闪现流汗兵，打完这波拿下大龙，游戏也算是比较好的结束了。也还好我们上来是个金刚影，对卡萨丁的限制还是比较大的。虽然我没有送很多，但是卡萨丁中期还是捡到了比较多人。我这套装备比较经典的特效卡特装嘛，但是在这一把来说反而还是很不错的。可以看到我的伤害也不低，这下子 AQAEA 这个被动他直接已经要死。这装备就是成型比较难吧，特效装备的缺点就是你在这个装备做出来之前，它真的作用不是很大，提升比较小，就是要你这个成装做出来了，才能对你有比较大的提升。这把还是成功拿下，打卡萨丁还是神分呀，神分打卡丁舒服。现在战绩差勾勾，就差最后一把了。最后一把对线我最爱的南道，但难道不用我多说了吧？出日炎，真的谁用谁爽，听我一句劝吧。这波我计算失误了，我以为这波兵吃完可以到6，卡他一个6级，结果差1丝经验，换血比较亏。那这边我的打野被抓了，但我差1丝经验6级，我先收对面打野，升6级以后直接秒学大招，对面2个人已经不可能打得赢我，直接2比3轻松拿下。这波吃完就直接无敌量，身上2000块钱，回到家做出1000加本书，对吧？下路就打起来了。这边我们比较大的优势，但是对面中野也赶过来了。但我这个装备不用多说，随便收，先收打野，再收中单，2个E，一个 Q， 收掉对面600块的亚索，直接拿下。看到我们人头比差的还一点都不多，就是因为我们这个上路。可以看到我8-0，这个鳄鱼11级，我10级，他敢这么推，为什么？因为打野在后面，但是我是不怕的，我回家做到日炎了，就是为了防止这个太肥的鳄鱼，就是把我的容错率打没了，回家直接做出日炎，再回家直接补到杀人数。拿对面下路最容易死，或者说最容易被我们开到的下路开刀。可以看到我是岩加纳什，对面真的是根本打不了我，安心叠杀人数就完事了。这边我犹豫了，我感觉我一个EA杀不掉，我就没有交这个闪。但这波已经血赚了，这把我也是尝试做了一下制造者，因为对面都是些肉坨子，但其实还是发现效果没那么好。这最后一波抓到了对面的巨魔。可以看到我的伤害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高，虽然我装备已经很好了，制造者还是胜出吧。最后也是拿下这把，差勾勾勾，成功晋级大师，完美。